好多车主减震器坏了，你自己都不知道。今天教你自己检查减震器的3个方法。第一，你先让车子走一圈，看看有没有哪个轮子距离轮眉它特别近的。如果出现某个轮子跟轮眉特别近，那就要检查这个减震器了。第二，就是过减速带还有小坑洼路面的时候，注意有没有咚咚咚咚咚的声音，或者那种嘎吱嘎吱嘎吱声音。如果有的话，你也就看一下那个减震器了。第3个就是你去感觉一下路面不平，急刹车的时候，注意感觉这个时候车子是不是有点漂浮啊，就有点像坐船这种感觉，或者急转弯的时候车子倾斜的非常明显，这都有可能是减震器失效了。减震器对整个车子的支撑力它不足了。还有的时候就是我们保养的时候，车子被举升起来，可以趁机留意一下减震器有没有油渍渗漏的痕迹。绝大多数车子减震器损坏都是影响舒适性的，还有影响你的急转弯的安全性。如果你不是留意的话，你平时上下班开的你是没有感觉的。另外，你的减震器一边漏油一边损坏了，是不是要换一对？修理厂可能会建议2边同时换掉。我的建议，用了5年或者6万公里以上的，要换一根的时候，干脆我们2边一起换掉。如果你就用2、3年，也没跑几万公里的，那你没有必要一起换了，换一根就足够了，这个基本上没有影响的。好了，用车修车问题，关注黄师傅。